太久没有骑车了。对吧？好骑啊！好骑，因为它车重，所以就过这种路都几乎都碾压。系啊，有两米有好，两米无好。你捌来过无？啊？你捌来过无？捌啦，树林区会刚卖过。是啊。哦，较袂接水好 ，OK。草坪。
Yes. Oh. 喂喂，就好美好啦，人 OK 啦，大好啊，帐篷大好啊，拄着就好嘛。好啦，无安尼吼，我明仔载再，好，再见，再见。Yes. 刚好有带这个第6军来。
来一盘沙参啊！饭前水果。西瓜盘 big， 哇，舒服。
要赶快，中午以前要赶快绕跑。算了。锅烧意面。哦，谢谢谢谢。想说可以跟你拍张照吗？可以啊，先不要丢到。干你就黑啦，我怎样去想啊？哎呀，你搭哪边？我那边啊，哎呀，我认识你啊，因为我人啊，我不晓得是你耶，因为我本来想要试另外一个庄建民，你吴家敏嘛。对啊，今天记录就我们山顶而已。哦，是啊，看那边，吴家敏，好，难得哦。对啊，难得，终于看到终于遇见本人了。我1年多没来这里。是哦，我上次看到你是在大埔，但是
115是大概从下午开始，几乎蚊子都没有停过啊。哦，对啊，因为我后面整个人就躲到我的吊床里面去多等会。对啊，你那个吊床不会蚊子从下面咬吗？跑林道，所以跑林道哦，对对对，这个跑林道，对啊，巧克力胎，它白牌的话税金也比较省啊。是，对啊，是，不错啊，你这样就很简洁，我都很简便啊。对对对，我觉得这样最好，因为我不想带太多东西。对，而且你今天搭吊床是很刚好。对啊，对对，因为我知道这边午后雷阵雨蛮恐怖的。哦，对对，这个季节就几乎每天都这样。对啊，我以前骑车骑到5、6月就不想走这一条，因为一定会下雨啊。这边午后雷阵雨，然后丰港那边午后雷阵雨也很恐怖啊。那个立顶山哦，对啊对啊，爬完直接过来路啊，我两三次都是爬完直接过来路。
去考库管。